慢，慢走，还要慢，感觉慢，你这边又快了，你气还没进够啊，进来进到满，对，走，这样没懂？你不要快，你要让气出去有出去的时间，进来有进来的时间。是用剑椎甩动这个。我不是说甩，我是说带领，带领，不是甩。甩的不是。哎，你看那个蛇甩啊，蛇人家把蛇抓起来，尾巴一抓一甩，它就完蛋了，就没力气了。它就没力，它因为它那个脊椎，它的骨头错位了嘛，是不是？那你还甩？功，成功，不对，没有，还没成功。头往前，头往前，腰背松掉。来，等等 ，Hello， 来，我刚才教小孩子的哈，我希望他直接用那个意象啊，直接用意象做出那个动作，而不要照我说的这个逻辑性的啊这个程序来做，直接用意象来做。也就是说，龟背，你的头脑里你就知道龟背是什么嘛。你马上在做的时候，你就想都不用想，我要做一个龟背，我从这边要做一个龟背，就做一个龟背了。下一个是蛇，龟背到蛇，头脑里面那个蛇在爬啊，就是蛇，做出一个蛇的动作，用意象来学是最快的，晓得吗？意象来学是最快，而且绝对是正确的。你的意象对的话，你做出那个形状了，做出那个意象了，你的动作就一定是对的。所以有的时候不需要。那我们在教，因为年纪大了，现在人一定要听懂了，有一个程序有一个阶段，你才会学。那你们可以尝试把这个阶段跳过去，也就是说什么？就比方讲，我在学萨克斯风，或者你们有学小提琴啊，有学那个二胡啊什么东西的，你到老师家练，第一开始的前几堂课是练声音嘛，练发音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很多老师他不会在你旁边的，你练，他教你了怎么练，他就去忙他的，他不在你旁边。可是他一听到你一个声音，对了，他不管你是怎么做的，他先示范给你，你听到他示范的声音了以后，你就去做出那个声音来。你做出来了，对了，记到你刚才是怎么做的，晓得吗？这是一种教法，这是比较趋向于什么？比较趋向于中国式的教法那复杂的教法是什么？你学得很复杂，你的嘴型，比方讲吹萨克斯风好了，
你的嘴型要怎么样子，你的哪边用力，你的下巴要怎么样，你的喉咙要怎么样啊，变成一个 O 啊，还是一个啊？你的口腔里面你要打开啊什么那个肌肉的描述啊，描述的很多，描述的越多，你越不会。他的描述有没有错？没有错，对的。可是问题是什么？问题是他在做这个描述的时候，是他已经达到了这个阶段了，是吧？他已经达到这个阶段了，然后呢，他因为要教学嘛，他去分析他怎么做出来的，然后把分析的这些动作一个一个去用这个去教学生。可是学生的相关的肌肉、相关的身体控制没有到啊，还没有到那个阶段啊，所以学生学起来就很困难。所以我发现到有很多的现在的这种教学，它变得困难，就是因为这个样子。要所有的教学法都是已经成就的人，他去分析他是怎么做的，然后把他的分析去教给新学的人。可是这样是不对的，因为新学的那身体，他的整个条件没有到，所以你跟他讲得很明白，他没办法做出来。所以以前的武术的教学是什么？你看师傅示范，你马上要放到你的头脑里记一辈子，然后平常在全场师兄师姐练的，你看了以后，这些东西在头脑里了，然后你去做。他不告诉你怎么做，他告诉你做出这个样子就对了，晓得吗？这就是形象式的教学。可是现在的人就会问什么？我要怎么做呢？我第一步是什么？第二步是什么？我应该要怎么样？我不应该要怎么样？啊，这个时候就变成困难了，因为你不可能啊。所以我们在练的时候，八卦拳在练，他把每一个东西都分开练，就像我们成年人去学钢琴，我要基本的稍微学了，我要去弹一个曲子，很简单的曲子，可是我们去弹的时候会变得很困难。什么原因？因为一个简单的曲子，你还是什么？你还是两只手要用啊，你10根手指头你还是要分开用啊。那你同时要关注的是什么？你同时要关注的是五线谱，那个谱音阶位置跟钢琴的对应在哪边，然后怎么去运用你的手指，怎么样左手做什么，右手做什么，所有的这些东西在同时你都要能够做得到，这就变成困难了。可是小孩子为什么简单？因为他们从小学，他们是分段学的。你先练这个能力，你先练手指分开的能力，可能练了1年2年都在练这个手指分开，是不是？当然视谱也练很久，视唱也练很久，所以他们分开一段一段，到他能够弹曲的时候，这些东西都不用思考的，这些都不用思考了，他就把注意力放在哪边？注意力放在怎么去诠释这首曲子了。对他们来讲，就是简单的。可是我们现在没有那个过程，晓得吗？甚至现在很多小孩子练也是把这个过程，因为父母希望快嘛，把这个过程把它缩短了，所以到后面就变成难了。所以有2个方法嘛。我说太极是一个方法，八卦是另外一个方法。太极的方法就是你直接进去，
就我刚才讲的，告诉你这个是龟，你看过龟，你知道那个什么形象，你一做龟，你就是你就做出一个龟的样子。我说这个是蛇，接下来这蛇怎么动的，你知道，你的头脑里有，而且很深刻，你就我就做出那个蛇。所以依靠形象来学是一种方式，是直接进入的。可是这个需要什么？这个需要天赋，那个悟性要够，你的悟性要够，然后你的身体没有受到阻碍。像这种小孩子，他的身体还没有受到一些阻碍，所以如果直接用意象的方式学，他很快，因为他的身体可以无阻碍的直接去做到那个样子。成年人身体有受到阻碍，我要做出那个样子，可是我的身体他做不到那个样子，或者因为僵硬，或者因为受伤，或者因为用错力，太多的这个阻碍，而没有办法一下子做对那个样子，所以要用八卦拳的方法。八卦拳的方法就是分段练，跟刚才讲的练钢琴一样的，分段。一个一个把它先练好了，然后你再做打套路，你再做完整的东西之后，那些东西你都不用考虑了。这样不懂？所以这两个方式都是对的，看对象是谁。你第一个方式形象的方式，如果这个人不够聪明，或者身体不够灵活度不够，他练一辈子也没办法体会到，他就必须要用第二种方式。可是这种小孩子在练的时候，以我就尽量不要给他们什么那种动作上面的指导，不要告诉他应该怎么做，不应该怎么做，而是直接告诉他你要做到什么就好了，晓得吗？他的意向很深刻了，他们的身体马上就可以做到。晓得吗？这就是小孩子让我们羡慕、嫉妒、恨的地方。听不懂？他们可以直接用那个方式做，可是他们如果用这种八卦的，你教他怎么做的方，他们的身体就会变得很奇怪，他们的肢体控制会变得很奇怪，因为那不是他们觉得自然的方式。听不懂？那就班上有小孩子的话可以给我们大人很多的观摩或者启发的地方。那你们是不是你们是不是可以那样练？可以，但是你要单独练，你要用八卦的方式练，然后呢一段时间，然后呢你要用第一个方式，用太极的方式去把它成型。也就是说，你练，你在那个之前，比方我现在要做龟，你自己在家里练，我要做龟你就先静下来，安静下来，你不要想着我要怎么做，你不要想着我的要用怎么样带脊椎要怎么样，手要怎么样，不用想那个，你就安静下来，你头脑里面就是那个龟背那个形状，或者我讲的那个弓被拉开的弓，拉开从这样子拉到这样子回来，弓这样子拉回那样子，它是怎么变的？它的力量在哪边？你头脑里面只要放这个，只要这个，你觉得那个画面清晰了以后，你马上就做，你的身体就到了。
听不懂？听不懂？